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最优质的消防知识节目。人霸天就是放。近年来，由于住宅火警占火灾案件的大多数，所以为了能及早提醒并且反应，你家中必须要安装住宅用火灾警报器。所以，如何正确的保护你的家人，甚至于你心爱的 Honey， 住家消防安全，让我们看下去。嘉义农场大亨啪啪佑在整理完今天的工作后，拖着疲累的身体回到家，准备享受他整场25年的绝世好酒。今日这农场无用规工诶，但爽啦，有趁到钱。但是有影忝，忝死人啊！来这个时阵吼，泡一支粉吼，啉一杯好酒啦，人生上爽嘛，这个时阵的啊。哎呦，真晚好来困，明仔载农场还有人来参观，趁一支我大条的吼。此时，啪啪佑立刻倒在床上，呼呼大睡。殊不知，他忘了熄掉烟蒂的火源，把它放在床头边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突然间，床头边冒出火星，浓烟开始四处乱窜。什么怪味啊？那吵！你要喂哦！危险了！哎呦，危险了！啪啪佑在房间内受困，手捂着口鼻，拼命的求救。慢慢的，最后被浓烟呛晕倒在房内。我会记得顶礼拜新闻有报，我讲迄间叫啥物欢乐大饭店，讲伊若免火烧，人客讲有听到一个叽叽叫的物件，讲啥物探测器，我著帮助因大家安全落去逃生。是讲我家己房间内面有装即种物件的话，暗时咧困，嘛较安全。嘛困啊较爽。没错，一个小动作，结局大不同。少年呢？你是谁？我来遮。我是消防铁人。是什么小动作？让我告诉你，寝室是睡觉休息的地方。当你呼呼大睡时，警觉性就会降低。此时如果有火源放置在床头或是可燃物上方，时间久了燃烧起来，烟雾弥漫整个房间，到时你要逃都来不及啦！我娘喂那么恐怖哦！所以将住宅用火灾警报器装置在房间正上方。就可以在烟尘往上飘时产生叽叽叫的声音，提醒你赶快逃生。你看有好用吧？客人诶，好样有你甲我天请呢，无代志真正发生，可能真正大条呢。来，你真正是我的麻子诶！来，恁一杯。慢，来啥物件？来。你杯早的好酒啦！来，好打！等下，我不喝酒，只喝豆浆。浓醇香。哔哔，是，
总部又要前往别处宣导，嘉义市行动防灾一点通 APP。有事先走了，再会。少年嘞，多谢嘞，多谢啦，真多谢。在这个美好的早晨里，陈航行至伟大美食航道的香吉富，正在厨房研究他的新料理——黄金炒饭。我想，只要有心，人人都可以当食神啊！今天我就要来炒一下我最爱吃的黄金炒饭。香吉富开启大火快炒时，肚子突然一阵作痛。一定是昨天吃的那个有问题，我赶快上厕所。说此时，香吉富忘了关闭厨房的炉火。舒服。正当阿富舒服完后，客厅传来了一阵电视声。球飞的又高越远，阿斯达拉维斯塔全垒打。同样身为嘉义黄金捕头的香吉富，忘情的被吸引过去。什么味道？厨房发生了火警，浓烟冒了出来。香吉富一副惊慌失措，所幸家里备有灭火器，迅速将火势扑灭。他妈是我了，是我了！快把它关掉！赶快！哦 ，Damn it！ 我的厨房，我的炒饭，怎么都炒回答了？哦，如果我能够及早关闭炉火，就不会这样了。慢手心，一个小动作，结果大不同。What？ 让我来告诉你，厨房是大量用火的地方，炒菜炒到一半，临时有事离开，未关闭炉火，容易导致火灾。为了及早提醒你跟您的家人，厨房中装设当然，住宅式火灾警报器是必要的。让我来为您装设吧。好，赶快帮我装。没问题。首先，等一下，我拿个椅子。来，帮我花者。哎呦！ OK， 谢谢铁人哥。那我们来炒饭吧。啊，哎，不是，我是说我请你吃我炒的炒饭，好不好？来，我炒一盘给你吃。好，只要不要给你炒饭都好。好，好啊，来。好，那你赶快炒饭吧。不，你赶快用你的黄金炒饭给我吃吧。好 ，OK， 我赶快来炒。喂，是，总部又要我去加强宣导，报主要我释放规则。有事先走了。哦，这样子。不炒饭了。啊，拜拜。相信看完前面
战的情境之后，你一定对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有了基础的概念。接着，节目的尾声将由消防偶像界 Dr. 华为你解说装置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注意事项。您好，欢迎来到小红红的奇幻教室。现在为您讲解装置住宅式火灾警报器的注意事项。首先，我们要选择认购附有消防署合格标示的住宅式火灾警报器。安装的位置不同，我们必须选择不同侦测方式的住宅式火灾警报器。在寝室、走廊、楼梯，我们必须选择离子式、光电式；而在厨房，我们为避免误报，必须选择定温式的住宅式火灾警报器。火灾警报器需定期测试与清洁。我们按下透明按钮，它便会有声响发作，表示功能正常。当电力快耗尽时，它会用弱电警示功能，它会产生红色的闪光，而且会产生哔哔响，持续约7天左右。一箭头方向转开住宅式火灾警报器，将旧电池取出，置入新的9号电池，置入正负极的电池槽内。按下透明按钮测试有哔哔声，就是安装成功。安装回位于天花板住宅式火灾警报器的基座上。这样讲解完毕，你们懂了吗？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，随时可以 call 我哦。救命！